亲像伫美国学校同款，伫遮有户外篮球场，阁有会当饲迷你马小型农场、食娃娃机、投篮机，甚至阁有训练肢体协调甲反应的创新游戏设备，互复兴国中师生伫疫情控制之下，游玩会当体验到户外教学同款趣味。因为这次疫情啊，所以毕旅都延后啊。我们老师为了体谅我们在教室就是读书太辛苦，所以就让我们来这边玩啊。虽然有篮球机啊、夹娃娃机啊，看嘛就是放松心情啊。今天也很开心，能够就是奇瑞可以邀请我们到这里来玩，然后其实整趟旅程是非常的开心。学生他们期待3年的东西，期待3年的户外活动已经没有了，所以我们选择到这边来，给孩子一个生态上面的弥补，以及户外的走动的一个安全的空间之下，所以我觉得这是一个蓝海，来到这边来，我觉得很放心，而且孩子玩得非常尽兴。这间位伫咧东区附近的课后辅导中心，教学空间会当容纳300人，不但设有在艺教室、游戏区、餐厅等等。规划十分用心，后来参观的家长甲学生拢才安心伫遮参观。我觉得这个环境，因为它整个也很空旷，然后它其实设施也很多。然后我们刚刚也有参观了一下教室，那我们觉得就是设备啦都非常的好，然后洗手间也非常的干净。然后我觉得它很用心的是它的一些防护措施啊，然后安全措施都做得非常好，真的让我们有点觉得像是那种美国小学的感觉，觉得一个非常棒的教育环境。很多补习班就通常都是那种只有教室的，然后这种补习班就是有一些游乐设施，可以让同学或是小孩放松，疏解他们的压力。刚考完试嘛，本来想说哇可以去毕业旅行了，但是因为取消了嘛，所以就有点失落，那个情绪就是可能会觉得说，为什么1、2年级可以去，让我们3年级那么辛苦，然后却没有一点回报这样，然后结果老师帮我们争取到这次机会，就觉得哇，老师真有心，就是我们心情好，就是可以从谷底可以慢慢就是回来正常开心一点。疫情的爆发改变了真侪人生活模式，复兴国中创新的校外教学安排。互这群无毕业女性学生减少了心中的遗憾。台南新闻张秀伟、许曼珍采访报道。